您现在收看的是灿烂时光会客室，我是节目主持人管中祥。灿烂时光会客室是由公民行动影记录资料库独立制作，我们透过人物的专访、议题的整理、新闻的回顾，带大家了解到一些争议性事件背后值得我们要去关注的议题，让我们不是只有看热闹，还要去看这个事件的门道。我们有 YouTube 频道，有 Podcast 频道，欢迎大家订阅收听收看。我们的节目的经费都是来自于公众捐款支持，在我们说明栏当中有捐款的方式，欢迎大家除了转发订阅之外，也可以透过捐款的方式来支持我们。今天要跟他谈这个题目呢，其实在过去的节目当中已经有好几次的讨论，就是有关于这个南铁的这个拆迁案哦。在这个拆迁案当中，其实我们过去花了很多时间在谈这个制度的问题，为什么这个制度会造成这样的一个冲突或甚至是悲剧的产生。那这是我们最一直关注的一个焦点，就是我们要从制度，从这个案去看到那个制度背后的制度，因为这个制度不改，所有的人都会出现这些问题。那我们待会在讨论这个议题之前，要先跟大家做一个说明，因为这一集的节目会从公库记者在采访南铁案被警方强制带走的这个议题开始谈，那所以也会邀请到公库的记者来跟我们一起分享，所以这一集的节目是涉及到公库的涉及事务，所以是跟我们有关，所以我一开始要跟大家做一个说明。36条要把你们载到安全的位置哦，麻烦你们配合一下。36条是什么？可以说明一下吗？就是法律系，没有，就是对人的管束啊。还有我疯狂吗？我有疯狂吗？没有没有没有。还是怎么样？你刚刚觉得我很 mad， 所以你把我抓走。我没有抓走。那要是那我没听过行政执行法，你可以再说一次。管束的要件是什么啊？他有听过，我没听过。就是你们在这边有危险之余，我们要载你们到安全的处所，这样子。我刚好疯狂，我有酒醉吗？我在大街上闹事吗？我会被车撞吗？还是我殴打别人？啊，我只是请问不知道要见吗？对，那请问这位公务人员是叫什么名字？警方应该要说名字吧？哦，连警方都不说，就只能说15049之类的。好，你们都那个高一点。啊，这个也不告诉我们叫什么名字。
你不可以随便拍哦，到时如果有问题我会去还告诉你。为什么会有问题？麻烦你在说公权力的时候没有肖像权的主张啦，你真的不知道哦。警察盾牌，你先让你们长官把我们胜利者所有物品拿出来。在8月20号的时候，其实就是南铁的最后拆迁户黄春香，他们其实如临大敌，因为有300多个警力其实包围了黄春香的这个住宅，也发生了一个很大的冲突哦。那当然，在这个过程当中，公库的记者还有其他媒体的记者，其实在这个政府在清除这些群众或者是要拆房子之前呢，就先把这个媒体记者这个带走。这让我想到其实就像在2014年的太阳花运动的时候，当时的行政院有一群群众冲进去夜闯行政院，然后行政院的警察也要去驱离群众，也就把他们先把记者给带走，然后当然全部都是以安全作为一个理由。我想这是一个不是一个民主国家应该会发生的事情哦。所以我们其实要继续的跟大家来谈黄春香的这个议题，南铁的议题哦。那今天跟大家邀请到的两位来宾，一位是公民行动营记录资料库的资深记者，也是同时多次去采访黄春香拆迁案的杨娟如。娟如你好。各位观众各位听众大家好，我是公库记者杨娟如。另外一位在线上跟我们一起聊天的是台湾人权促进会的秘书长施义祥。义祥你好。管老师好，主持人好，以及各位线上的听众朋友大家好，我是台权会施义祥。我们今天会从这个所谓的现场的观察，然后去看整个的程序，或者是包括警察政府在实施这样的一个
认为的这种所谓的公共政策或者是依法行政的时候到底出了什么样问题哦？也许我们可以先请娟如来跟我们谈一下当天你去采访黄春香这个家被拆的这个经验，你看到了什么东西吗？台南铁路东移地下化哦，已经抗争了已经九年之多，那黄春香家呢是最后抗争的居民，一直就是奋战到最后要捍卫自己的居住权哦。那南铁抗争已经持续了九年，那公库呢是从2012年就开始记录、那首先先各位朋友先大概回忆一下哦，这个南铁案以前其实居民就有组成自救会来大声的疾呼，南铁案呢其实原本政府有安排一个原轨失作的原轨案哦，那其实这个方案不用征收300多户的居民，这是一个缘起哦，那其实只、是的，只要最开始的原轨案其实只要借用居民的房子就可以施作、那回忆一下，其实后来呢在众多的抗议声当中呢在2016年的时候呢，内政部还是营建署这边都市计划委员大会还是决议通过了台南铁路地下化的东移的版本，那也就是说通过之后等于是有点是判这个300多户的居民已经定案了，就是征收了这样子。那最后呢在去年的时候，黄春香最近呢还在持续的抗争，我们看到很多三度强拆的画面哦，其实在去年的时候七月以及十月的时候铁道局已经要下最后通牒要强制拆除最后的4-5户，那其中黄春香以及自救会的会长陈志晓的那个房屋就在最后5户之列，所以去年的时候也进行了拆除、可是呢黄家不一样，他在开元路的11号跟13号有2户哦，去年虽然遭受了2度的强拆，但是他们还是尽力号召了声援者，有很多成大的学生啊或是异性社团的学生觉得说半拆户其实黄家其实 只被征收一半，半拆户也有他自己应有的权益要捍卫，不能因为说我愿意让你征收了，那剩下的半栋房子就可以随随便便的对待。所以呢去年虽然黄家遭受2度强拆，今年8月20号又遭受了3度的强拆哦。那这边跟大家讲一下这个黄春香家的一个房子的一个大概的资料，其实它的面积呢大概35坪，然后总共有4层楼，那总共切了一半是斜对角的切一半，也就是说四角的房屋呢切掉了斜对角之后会剩下3角，所以它是一个很不稳定的房屋的结构的状态。那其中一半呢是20坪被征收，另外没有被征收的大概有15坪，可是呢这15坪当然是因为没有被征收我们当然是有权居住嘛，可是大家可以想象拆掉了斜对角一半一个不稳定的结构这个你可能要自己修缮，而且有从很多东西都要重新修缮，所以其实近一年来黄家的诉求是希望说我愿意让你征收，铁道局也已经拆了后半、但是呢我屋内呢有一个，因为我刚刚说的是4层楼嘛，有一个通往2楼3楼4楼的楼梯不要拆除，可以尽力的跟半拆户来协商说怎么样留下屋内的楼梯，让他之后15平的房屋可以继续使用。刚刚提到虽然是15平，但其实呢最后在这个建设这个铁道沿线的时候呢，黄家的楼梯还要再退缩10坪左右，所以刚刚15坪再退缩10坪，其实只剩5坪大小。那5坪大小又没有这个楼梯可以上2楼3楼4楼的话，那就剩一个机灵地是很难使用的。那黄春香家呢，有一个100岁的老妈妈，其实一直就这边是她想要退休的一个地方。那这么小的空间，其实是让让百岁的老妈妈是很难去使用的，让她自己也的退休生活也会住得非常的狭小，所以黄家已经退的不能再退了，但是今年8月20日还是遭度了三度的强拆，的楼梯已经就是拆掉了，那等于是黄春香之后要再来思考怎么样使用剩下的5坪的机灵地的问题。我想娟如一开始就非常不厌其烦的告诉大家这整个程序这个过程哦，
这为什么会这样子谈？最主要我们是希望大家在看这件事情的时候，不是只有看到这个冲突、这个热闹的那个面向，而应该要看这个背后制度的问题哦。就好像有朋友其实在灿烂时光在公库的这个脸书下面留言说啊，你看之前我们访问的时候，黄春香就说他们家的房子其实是拿来租，人家没有那么可怜哦。可是我必须要强调一件事情，我说实在，我根本都不关心黄春香是可怜还是贪婪，我觉得这一点都不重要。你可以因为他的可怜或是贪婪去支持他或是反对他，那是你的事情。但对我们来讲，我们觉得最重要的是那个制度，那个制度上面我们如果不去把它厘清，不去解决那个制度的问题，特别是民进党一直在讲说土增法要去修，这个都不去斗的话，那其实今天拆王家，明天就拆黄家，黄家拆完可能就会拆到你家，这个是一个最基本我们要去谈的一个面向哦。那我们再回过头来到那个现场，其实娟如当天其实也我们公库有三个记者在现场，那但是也都被警察带走，可以讲一下当天的一些情况，跟不管是跟铁路局铁道局在交涉的过程，或者是警察在驱离，或者是这个所谓的以保护之名赶走记者的这个过程吗？当天呢公库记者呢就是前往现场，但是我刚刚提到说黄春香家有三度强拆，我自己呢三次都有到黄春香的就是新闻现场哦。那我先讲一下8月20号当天呢，因为会很担心说会不会警方提早封路啊，所以很多记者都是提早一天就到现场，那我们也就是熬夜的等待。为什么说熬夜等待呢？其实就觉得很吊诡的是我们政府要去征收别人的房屋，可是可能政府也知道会面对很大的抗议声浪，所以呢虽然说铁道局的公务人员是规定在早上6点的时候安排这个时间去告知屋主黄春香我要来征收你家了，虽然是早上6点，但是警方呢会提早3个小时在这个黄春香家的周遭部署，所以我们会你可以想象凌晨3点的时候大家都还在睡觉的时候，可是呢黄春香却要去面临大批的警力包围他们家附近。那这次呢跟第二度强拆的时候比较不一样，上次呢去年的10月是用大概150几位的警力，那今年其实加倍 double 是300位的警察的人力部署在黄家的周遭，那其实那个高压的状况 可以想象就是 更是高压在那个凌晨的时候。那其实黄家也就是黄春香，那我自己当时呢很多声援者是在1楼的大厅就是静坐部署，其实就随时等待的警方的破门而入，然后做一个很微小的抵抗，因为其实大家都知道很容易就被大批的警力就是不敌优势警力而被脱离哦。那可是声援者并没有退让，还是在1楼静坐。那我自己呢是安排我在安排在2楼的这个黄春香的房间里面，因为其实过往我们会看到很多激烈的拉扯，但是我们比较少看到说这个屋主到底怎么面对最后一刻，就是警力进来那他的房子被拆被封那他自己要即将被拉出去要被赶出自己的房子。但是当天呢黄春香还有很多声援者是跟铁道局跟警力去喊话说其实还有一半是他的未征收区域啊，那为什么他不能使用这个未征收区域呢？他的房间其实也是在未征收的区域里面，所以他一直诉求说这里是我没有被你征收的地方，你凭什么把我拉出去。但是呢这个铁道局呢是认为说要先在工程进行的时候接管整栋房屋，等到后半征收区域被拆除完毕之后才会还给黄春香。那这部分是声援者就是黄春香家关注组的声援学生以及黄春香自己非常不能接受的事情哦。那我当天在2楼，所以我其实就全程的记录黄春香怎么面对这个不只是3小时，其实他一直连年其实就在这个高压的状态里哦。那最后其实黄春香蛮坚强的，他看起来就是也没什么无话可说，只能持续等待。但是最后他在警力进来开始拉扯声援者，他只能在房里听到外面的声音的时候崩溃痛哭。那就是公库只能就是忠实的记录这一刻，虽然感到很无力，但是呢这就是我们人民的现况。这也是我们必须要去保持一定的距离一定的关系，即使我们可能认同某个地方的这个做法是对的或是不对的，或者是甚至心里面也会某些的同情，但是在现场在报道的时候我们是要保持一定的距离哦。可是在现场其实你是被以这个警察用这个行政执行法36条去进行管束嘛，警察到底为什么可以用这样一个理由把你这样带走呢？
当天的情形就是，我虽然自己在二楼，那我们另外有公库记者在四楼，就是很多声援者在四楼的这个围楼的状态，但是他们不为那个高度哦，持续就是静坐声援，但还是被画面是很恐怖。我们一开场就看到了这样一个画面。没错，因为去年二度强拆的时候已经把后半的区域就是打得破破烂烂的，让其实铁道局就说让你们不能住为止，但其实因为有主结构的问题，所以铁道局不能就是 一刀砍下、它必须慢慢的拆除以及加固，边加固才能边拆除后半区域，以免真的会损害到它那个未征收的区域。那所以有很多声援者是在四楼的地方静坐，那我们有公库记者也是在四楼持续的记录，我们就分不同的地方哦。那其实不管你在哪里，其实我刚刚说一楼有声援者的静坐，然后我在二楼，那我们另外记者在四楼，其实每一层楼的记者呢都是几乎被警方是优先的代理。我们有提到说这个报道者的记者林宇佑呢，他在之前的记者会上呢以全国传播媒体产业工会的监事的身份呢来向民进党政府就是批评哦，他是提到说他自己呢就是在一楼的大厅，然后其实以过往的经验来说，警方看到就是有摄影设备的记者，通常呢他也不会先可能会告知他，都会客气三分啊，对，没错，会先告知他，但是其实第一个动作通常还是会先去做他的公务，也就是脱离这些声援者，但这是不一样，完全不一样。林宇佑就是第一个被带出去，那我们有一位公库的特约记者也在一楼，他也是率先就是被警方带离现场。对，那带离现场以外呢，我们以往其实就只要在公区继续记录着被带出来的声援者就好了，可是这是不一样，又不一样了，就是我们所有的记者都是带上警车，一定要带上警车丢包，跟声援者一样。那其实在这个过程当中，警方都非常清楚我们就是现场的记者，可是他就是说一定要丢包。对，这是我们觉得非常不可思议的地方。那我自己在二楼最后也是被带出去坐上警车，那警方一开始进去就是要问我们的姓名以及资料，另外呢也告知说我们现在是用行政执行法的36条对我们进行管束，但是呢36条是在讲什么呢？其实内容是行政机关为了阻止犯罪危害的发生或避免急迫的危险而有及时处置的必要，可是这个我们的产生危险的要件是什么，对我们人的管束必须要合于第37条的情形，比如说酒醉啦、疯狂啦，或是我自己身体有危险啊，我不舒服啊，我自杀或是我有一些暴行或斗殴的状况呢，才能把我及时管束。可是现场的记者其实都不会干涉到警察的公务，但是他们却用了这2条把我们带离现场，我们会觉得非常的不能合理，那同时也对民进党政府提出这样的批评。我想以安全之名把记者这样的一个带走就已经是非常离谱，如果你只是一个纯粹的安全之名，就把人带离开那个房子就好，可是你居然把他带到这个德安百货，带到其他各种遥远的地方，你把这个记者丢包，那个其实只有在集权国家才会发生的事情，怎么会发生在台湾了？所以你应该是把它放在旁边，然后让他们继续做报，可是你做报道，可是你根本就不想让他们做报道。我想要请教一想哦，这个行政执行法36条有这么大的权力可以把记者给带走吗？其实当然这一次这个台南市警察局的这个警察在8月20号的这个执行主张用行政执行法的这个依据呢来排除现场的记者，我想这个是完全没有道理的。那其实除了这一次的事件之外，我想之前我也参与过像士林王家的这个抢拆以及华光社区的抢拆，那两次呢基本上都没有发生今年这个8月20号优先把记者排除现场，甚至违法丢包的这种状况。我想如果大家知道当天现场的指挥官其实就是方仰宁，那方仰宁是谁呢？方仰宁宪法的男人，他是这个太阳花学运的时候在这个不管是411还是这个324其实都扮演非常重要的这个就是主要的驱离者指挥者吧，主要的驱离者指挥者这样。那刚刚娟如其实已经把行政执行法第36条的几个要件都说得非常清楚了，他基本上就是警察或者是行政机关只有在阻止犯罪或危害的情况下你才可以进行必要的一个处置，但现场的记者在干嘛？
现场记者也没有在挡拆，他其实就是在进行一个记录新闻传播新闻采访的一个工作。那这一个工作对于任何民主人权的国家都是非常重要的一个工作，因为它是一个新闻现场，那尤其又是一个国家公权力在进行这个强制驱离现场和平集会的群众，以及也面对一个主张不愿意被国家搬迁的一个黄春香当事人，那所以现场的这个记者的采访呢，基本上就是在接收跟传播相关的这个新闻讯息，这个其实是受到宪法的保障，也受到公民与政治权利公约第十九条的一个人员言论自由，以及就是说接受传播各种消息跟思想的自由。那其实我想在方仰林手下再度发生这样子的一个侵害新闻媒体采访的权利，尤其又是在民进党的执政，台南市政府也是民进党执政的一个地方政府。那我想对于这样子的一个情况，我们人权团体其实是非常非常不能接受的一个事情。所以所以为什么前几天我们又到民进党部前去抗议，其实就是因为民进党政府其实已经承诺要落实保障人权，那公正公约第十九条的这一个非常重要的权利，它其实也就是联合国它也特别提到，像是新闻记者常常都会因为一些活动呢遭受到相关的威胁恐吓攻击，那其实当天的这个排除优先排除以及丢包，甚至语佑也说他的这个所拍的照片也被警察威胁要删除。对，那这几个其实都是非常非常严重的侵害人权的。那我想丢包的问题呢，大家如果有印象的话，2017年的12月24号，这个劳基法修二，当天晚上的这个大游行，然后以及在东三门的最后呢，警察把这个现场的群众还有律师团团包住，最后连律师也丢包了这样子。那我想这两次呢，的这个事件其实都就是我们要让大家注意到，其实丢包这个动作本身其实没有明确的法律授权，警察可能会说他是依警察职权行使法来处理，包括像是这个可能致伤伤人或者一些紧急的案件，但是不管是8月20号还是东三门的那个事件，其实现场都是和平集会，然后没有任何的致伤伤人的情况。那尤其又针对律师还有这一次的记者丢包，那监察院其实也曾经对于这个东三门的事件去提醒这个台北市政府呢，警察局应该要检讨，但这一次又发生在台南市政府，而且也是方仰林指挥的这个台南市警察局所发生的这个行为。那这几次的事件呢，其实就再次凸显了我们的整个警察在处理相关的集会游行的案件的时候，恐怕要好好的检讨相关的 SOP， 而不应该再犯这样子的一个情况。我想这不单是方仰林本身的问题哦，就是方仰林这个已经很明显的这个已经违反了某种的新闻自由人权的这样的一个做法哦。民进党政府如果不去处理的话，我想这很明显的一件事情就是他是认同的，他是同意这个警察可以用这种方法去做。那未来会发生什么事情，这个其实就是让人家觉得非常可怕的一个状况。就是我想做任何的公权力，做任何的公共的服务，包括这个警察也好，群众也好，他们都认为他们在做好事嘛。那他们在做执行某种的公益的事情，那既然做公益的事情，为什么害怕别人去报道，为什么害怕别人去记录呢？其实像以公库的报道来看，我们也是有拍这个群众去抢盾牌这件事情啊。那所以警察打人，或者是警察去立人，警察群众去攻击警察，这本来就是我们要去做记录做报道的事情。那在这个过
程当中，其实刚刚义翔也提到了，隔了没几天，这个有数十个这个团体到民进党前面去开这个记者会，去谴责、去批评民进党政府的这样的一个做法。到底那个记者会内容谈什么？然后为什么要这样子做？我们先休息一下，看一段当天记者会的内容。现场啊，如果有妨碍交通行驶啊，加强收证，加强收证。啊，你围成这样，不是就逼我们妨碍交通吗？你不是最妨碍交通吗？这就不会妨碍交通了。真笑哎！你拿这什么意思啊？啊，张玉，啊，请保持和平理性。你说喊名字是不是？我现在从民进党来。我们去民进党找民进党，不是来找你们的、啊。张玉，好，张玉，你别伤到我群众。你在笑什么？好，小玉戴眼镜的，你不要讲话。不要怪了，你凭什么叫我不要讲话？好，小玉，你凭什么？你凭什么叫大家不要讲话？为什么啦？打压社运，强拆皇家。打压社运，强拆皇家。人权立国变滥权祸国。人权立国变滥权祸国。打压社运，强拆皇家。打压社运，强拆皇家。人权立国变滥权祸国。人权立国变滥。官官相护，官官相护，民主退步，民主退步，官官相护，官官相护，民主退步，民主退步。最近的8月20号，南铁皇家已经跟交通部就原梯保留的诉求协商了1年多，交通部呢也承诺在具体回应皇家的诉求，提出确切的方案跟计划资料之前呢，不会来对皇家进行强拆，不会执行断水断电。但是呢，8月20号的时候呢，在这个黄伟哲市长以及方仰宁局长的带领之下呢，300多名警力凌晨一样破门而入，强拆皇家，拖行这个声援者。甚至呢，8月21号的时候，声援者只是在皇家前面的天桥底下静坐，举办这个晚会。就如此一个没有口号、没有冲突的场合呢，也被警察依据集会游行法全部上束带带走。在过程当中，甚至有保防警察冒充我们 NGO 团体的身份，到房屋里面四处搜证、拍照，是在群众的质问之下，他才坦诚他是警察。现在的警察就是用这么恶劣的手段在对付社运团体。我们今天这个中间不论是记者遭到驱离，不要再乱讲话。各位媒体同业，大家好，我是报道者的记者林宇佑，也是全国传播媒体产业工会的监事。那非常遗憾今天我应该是跟各位正在一样的地方在采访这场记者会。原本我也是这样的打算。皇家在8月20号算是第三度遭到这个强制的拆除。那相关的争议，其实在去年的7月跟去年10月都发生过，所以我们。非常关注这个土地抗争的议题，所以我个人等于是3次几乎是从头到尾都参与这个新闻现场。那我只能说这连续这三次来呢，我觉得这个民进党政府对新闻自由这个干涉的力道可以说越来越大，不是只有我们被针对，是所有的记者都被针对。那第二次采访的时候呢，就是真的有进行这个强制拆除。那我记得当时我的身上设备跟现在一样，我也挂着一样的记者证，我就在皇家的4楼准备拍摄里面的这个抗争者他们要被拉出来的画面。因为我们预设警方会用强制破门的方式把人拉出来，我需要记录这一刻。但是呢，没有想到我完全等不到那一刻。为什么？因为铁道局的人员上来马上就说这边很危险，请你离开。那我当然也是提示我证件说我是记者，我不是来抗议的，我不会妨碍你们工作。后来呢，僵持2-3分钟之后，他就叫警察上楼。警察上楼，我一样做一样动作，表示我是新闻记者，我来这边采访，不会妨碍你们工作。结果警方跟我理论了大概2分钟之后，就说啊，这个把他拉下去。所以第二次，也就是去年10月的时候，我在新闻现场是被警方从4楼拉下去的。而且拉下去的过程中，警方居然还说啊，不要装了啦，你们都是来抗议的。这个地方我一定要提出非常严重的谴责。再来就是不久前才发生的，这次我觉得更加的严重。为什么？
因为这一次记者所有的记者是被无差别优先的强制抬离现场。当时就是八月二十号的时候，我人在一楼大厅，当时抗议的学生这些声援者，他们就是坐在地上手勾手喊口号。我就在现场拍摄警方的铁道局的怪手把这个他们的门都清除之后，警方准备进来抬人。我在新闻现场跑了那么多年，也在重症一跑的这个管辖地方跑了多年，向来都是警方就直接开始去抬这些抗争者，我们就在旁边拍，我们不会去干涉警察，也不会跟警方有肢体动作。但是这次警方做了什么事情？警方看到现场包含我还有其他两个也是拿摄影机的人，直接说啊，媒体记者啊，维护你们安全啊，是啊，好，就把我们拉出去了。在过程中，我不断的说，你有没有看到？我是记者，我不是来抗议的。但是他还是把我拉出去。拉出去之后，坐上警备车。警备车之后，这个警察立刻说，我们没有别的意思哦，想请教一下你的名字跟你的这个出生年月日，来对我们进行搜证。最后是把我们跟其他抗争者一样做丢包的动作。好，还有另外一个，这一次也非常发生非常扯的状况，就是如果有去过台南的现场的媒体记者同业应该知道，他是在开元路桥下的一户民宅。开元路桥是一个人车往来，车辆往来，通行的重要的，而且它是一个公开的场所。在去年的时候，媒体记者包含所有的人都可以在路桥上拍摄，警方不会赶人。这一次，警方居然在桥上设了两个哨点，对于所有的记者及路过的人都进行强制驱离。那我第一次上去，我就说我要去拍摄，我有提示我的证件。警方就说这边是管制区，他说有公文，我说公文请拿出来，因为路桥下贴的公文是拆除的公文，拆除的公文是为了工程的需要，只有封闭下面，因为大型的机具并不会进到路桥上。警方拿不出公文，我就说你这样于法无据，我要过去。结果警方的做法是说要请示上级，请示上级一分钟之后，来了更多的警察，就是把我赶下去。第二次我在上桥，因为已经当时的拆除行动都结束了，我准备要过桥去我的新闻现场，就是洪家附近的时候呢，这个时候警察就开始说啊，又开始来管我了。我说我只是要走过去而已。后来他让我走过去，但是呢，我就向桥下拍了几张。警察看到我有拍摄的行为，立刻要求我删除相机里面的照片。我觉得这样的事情其实是非常的夸张。各位媒体记者的同业，不知道你们有发生过警察要求你删除记忆卡里面的资料？事后我跟我们的同事跟同业讲，他们都说这好像只有在北韩才会发生。民进党出来！有没有出来了？敢不敢出来啊？好，警官把脚上的鞋子脱下来。警官把脚上的鞋子脱下来，警官。请大家把你的鞋子举高，我们这么多人，你全部都把我们抓走！来，举高，把那个贴纸露出来。鞋子违法，抓我！观光小户，民主对日，打压小户，民主快乐，打压小日，背弃民主，不要脸，背弃民主，加强收证。乖乖守护，乖乖守护，民主退步，民主退步，打压声音，打压声音，背弃民主，背弃民主。请起立，向前站长。我是中正第一会分局长陈志，现在民进党的活动会议厅长，先委婉休啊。中正第一会议现在休啊，第一次举牌礼让。欢迎回到灿烂时光会客室，我是节目主持人管中祥。灿烂时光会客室是由公民行动营记录资料库独立制作，我们的经费来自于全民的募资捐款，欢迎大家透过不同的方式，那特别欢迎大家透过捐款的方式来支持我们继续做好节目，一起听见微小的声音。今天在节目现场跟我们一起聊天的是公库的记者杨娟如。娟如你好。各位朋友大家好，我是公库记者娟如。另外一位是台湾人权促进会的秘书长施义祥，义祥好。各位好，
我是逸翔。非常谢谢两位的这样的跟我们分享。其实我们在上半段的节目也提到了这个，当八月二十号的时候，这个黄春香家要被强拆的这个整个历程，以及当时的警察的一些作为，我们也对警察的意见有一些不同的，对其他做法有些不同的看法。当然也要再强调一遍，因为这一集的节目涉及到公库的记者在采访时被这个强制的这个带走，所以这个当然它就是一个有立场有价值，那就请我们的听众朋友自己判断。但我们必须要表明，我们事实上是有自己的一个角度跟立场在讨论这一件事情。好，那我想在八月二十号这个强拆，然后八月二十五号有数十个社运团体一起出来开记者会，来去谴责民进党政府的一些做法。但是在谈这样的一个记者会的时候，我想先请逸翔也跟我们再进一步的去分享。因为其实在强拆没多久后，有一群学生社会的人士的朋友，他们其实到现场里面有一个小小的一个晚会，结果这些人也被绑上上束带，到底是怎么回事？其实在黄春香家在八月二十号被第三度强拆之后，在八月二十一号晚上，其实声援者们就在现场，也没有用麦克风，他们其实就是静坐，然后就我所知应该是在念经，然后在进行一个完全没有伤害性的一个和平集会。那其实当天呢，警察为了要排除现场的群众呢，要把他们带往这个警察所架设的围篱之外，所以就是一样的，就再次发生现场的警察就是强力的把现场和平集会的群众驱离，然后并将他们上束带。警察有什么理由吗？有告诉这些群众什么样的理由把他们驱离吗？我这边是没有听到任何的这个理由。那其实就我们所知，应该就是一般的警察要把抗争者排离在这个抗争的现场。对，那现场的声援者就是都被上了束带。那束带我想大家都知道，就是一个五金行大家都买得到的。然后最近呢，脸书上其实也有那个这个时装设计师就是设计了一个黄色的这个束带它也成为一个时尚的商品。那但对警察而言呢，它却是一个目前他们非常喜欢使用来这个拘束抗争者的一种所谓的警械这样子。那警械这种东西呢，其实它也不是随便乱定义乱用的，它是有一个警械使用条例的相关的规范。而且呢这个所谓的警械呢，它其实是在第十四条有规定的，只要是被认定为警械的呢其实政府机关就是要有授权要许可人民不可以自己定制贩售跟持有。那束带其实就是一个大家随便都买得到的东西，所以那它到底是我们有可能违法对不对？我们如果去买有可能违法吧你的意思是这样吗？就是束带这种东西现在就是处于一个法律授权不明确的状态嘛。因为行政院有曾经说过束带是警绳的一种。所以就是他照理讲，他根据警械使用条例，警察他就是这个警械的其中一种这样。那但是我们去质疑说，那人民持有怎么办？那行政院他又说了，他有一个依照警械使用条例第十四条的授权，有一个警械许可定制贩售持有管理办法的一个这个下位阶的一个规范。但是呢警察又说，因为这个管理办法没有提到警绳，他只提到像是警棍、警铐然后这个 电击棒或者是防爆网等等的这一些，但是没有警绳。所以呢就是人民持有的话呢，就不受到这个警械使用条例第十条的这个规范。所以那这就是警政署说了算这样子。那但无论如何，就是说它是不是警械，这是一个争议。但我们这边要再一次强调的就是说，当天是一个和平集会，然后呢警察也把人民排除
那个抗争现场了。嗯，那照理讲已经没有，就是说这个已经没有必要性再把人民拘束三个小时。那其实这个相关警察职权事行法他也说，如果警察的这个管束呢已经就是相关的危险跟危害都结束的时候就应该要终止管束。那当天其实 我看到直播有请这个抗争者李荣瑜呢我希望透过他跟现场指挥官沟通调就是调解，看都已经没有任何的这个抗就是说继续集会的状态，是不是就对没有行动，是不是把人放了。甚至呢当天也有一位抗争者，他因为束带被警察束得非常紧，对，导致他的附近的皮肤呈现紫黑的状态，甚至差一点要晕过去，但是旁边的人就希望警察希望可以把他解开，但是现场警察其实是用一种轻蔑的甚至不理会的角度，然后等到几乎可能都差不多要晕过去要送医的这个状态呢才愿意把它解开，然后还是在要求抗争者自己上束带。那我想这种种的这个过程都显示呢，不管是束带本身还是警察在使用束带的这个情况呢，其实在这一次黄春江家的抗争都产生了非常非常大的疑虑。我想这个过程其实有非常非常多要去检讨的地方，不管是警察局也好，就台南市警局，或者是这个包括可能这个内政部或者是这个行政院，其实都应该要对这件事情要有一个说法。当然台南市政府更不能够去回避这些质疑跟问题，所以其实在8月25号的时候，其实有数十个社运团体也到民进党前面去提出了我们刚谈出来的种种的质疑，也去抗议这样的一个强调人权的政府，其实他却是不断的在让警察滥权。可以请娟如告诉我们那天大概的状况是什么吗？好，在这个皇家强拆过后的五天呢，他们不只是南铁的皇家，他还召集了很多民间团体北上这个民进党，因为8月25号呢是民进党部的召开中常会的时间，所以他们就前往抗议哦。那很多媒体可能会写说南铁皇家的拆除案已经落幕了，但其实对他们来说呢其实还没有落幕，因为这个半拆户的权利还是他们要持续争取的。大家可以想象，就是说如果你家被征收一半，但是有一半被拆得破破烂烂的，你觉得这是就拆得破破烂烂才还你，这是一个很不合理的事情哦。或者是他们会继续去争取这个土地破迁的半拆户，是之前是很少提到的哦，因为我们在法律上我们会看到政府会为了自己的方便会就是告诉你说你可以申请一并征收，可是却没有告诉你说你要怎么样保全你的剩下的半栋的房子哦，所以这个是接下来他们会持续争取的地方。那还会继续的跟这个交通部铁道局要求交出这个拆除计划，因为我们这个政府要拆除别人的房子，可是呢却没有跟屋主去告知说我会怎么拆，而是用他们的方法就自己拆哦，所以他们会持续的追究这个公开的政府的资料哦。那所以除了这个南铁皇家呢，很多民间团体发现，就近来像美丽华罢工，或者是一些境外生权益小组，就是学生的一些权益小组哦，他们发现近来的记者会，一个和平的记者会，通常都会遭受到警方的这个干涉或是言辞的恐吓，所以很多民间团体一起跟南铁皇家前往民进党部前面来追究民进党政府的一个违法滥权的问题，还有侵害人权。而且非常讽刺的是，当天的记者会，其实呢，整个记者会都还没有开始，这个警方就直接用大声公来疾呼说，现场的先生女士，请你们不要占用道路啊，这样是会加强收证，然后警察密录器打开，甚至就一一的点名，比如说哎，管中祥先生，请你不要乱讲话。前面他说尊重这个人民发表意见，可是呢，后面却自己打脸，这个很少很少见嘞，就直接点名叫不要乱讲话，这个没错，全球罕见。是的，其实以前在这个国民党执政的时候，
当然也有很多滥权的问题，但是在这个最近的集会游行却看到这个警方其实大喇喇的要你不要上街集会游行，是我们号称人权立国的民党政府底下居然发生这样的事情，我们自己也觉得非常的讶异哦。那所以呢会点名现场人士不要乱讲话。那另外我觉得很特别是像境外生权益小组他们就和平的前往教育部召开记者会的时候，其实不到半小时警方就开始对他们说你们违反集邮法，不准再继续拿着麦克风讲话哦，我们就是觉得非常的讶异哦。所以当天的记者会呢，除了南点华家宣誓呢，会这个对号称人权立国却违背民主的民党政府阴魂不散，可能日后呢还会有很多持续的抗议的行动。另外呢，其他的民间团体也持续的来批评民党政府在这个人权的这个进度上面呢，其实根本就是违背人权的状况。这个其实还蛮好玩。其实我们过去我过去还比较常在参加一些集会游行的时候，你会发现那个中正一分局的这个区域或者是台北市比较中心的警察，他处理这些群众集会事实上都有比较好的技巧，甚至有一些相互尊重。那相对是在比较少抗议的被抗议的地方，例如说好台南市可能比较少抗议，所以警察通常就会比较不知道该怎么办，然后比较粗暴粗鲁的方式。可是你会发现现在不是，这个每个地方好像都是一种无差别的粗鲁，无差别的那种警察的权力变得这么的大哦。我想请教逸翔哦，其实在这个整个过程当中台权会一直长期在关心台湾的各式各样的人权问题哦。在民进党执政的这几年来，其实你怎么去看待他们在居住权上面，他们在新闻自由上面，他们在群众抗争处理上面跟土地征收上面的一些的一种的这个变化呢？它有跟以前有什么不同吗？或是它是越来越好还是越来越差呢？我想这个问题呢还是要回到这个制度面，就是说现在的民进党执政下的不管是处理群众抗争还是处理相关的土地征收相关的这个的问题的时候呢，我想依据的都还是不管是旧有的集会游行法还是旧有的土地征收条例对，那在同样的一个制度之下呢，我想这个不管是警察还是相关官僚政府机关在处理的时候都是依据同样的规范所以我想这样子的一个情况跟到底谁执政其实没有多大的差别。我想唯一的差别就是民进党执政呢给了太多的承诺了他承诺要修改集邮法，他承诺要去修改这个腐烂的这个土地征收跟这个相关的这个区段征收那但是呢这个他给了太多承诺，但是实际的作为却没有改变，就反而更让当天现场去抗争的群众以及本来对民进党执政民进党政府有很多期待的这个非常多的人民呢，会感到这个更大的反挫，甚至更说难听点，就是感到更恶心。它就是一种虚伪的心口不一的一个政权。那我想这个是现在台湾不管是公民社会还是人民要面对的，因为当连民进党政府都可以在这样子的情况下去用这种方式去驱离群众，用这样的方式去强拆一般人民的这个房子的情况下，但是又没有一个有力的一个在野党来制衡民进党，我想我们公民社会大家就要更努力的来跟这些弱势的人民站在一起，然后去好好的去监督这个心口不一的民进党政府。当然从某个角度来讲，蓝绿它还是有一些本质上面不同，或者是他们在很多的政策上面的确是不一样。可是在某些的部分例如说刚刚谈到的土地征收集会游行法，这个其实是在过去民进党在野的时候非常强调的一些要去修改的主张，但是让大家觉得非常绝望或是非常失望的这个过程，就是你执政之后这些东西也都没有改。那当然你可能有的困难，但是你不改不做动作，这事实上让人家觉得匪夷所思。所以回到刚刚逸翔讲的一个非常重要，就是我们要永远记得一件事情，不管谁执政，他就是政府，我们就是人民，政府要长怎么样跟人民的力量有多大有多强是有很大的关系。我们大概不能够一味的期待他好像会自然而然的就改变，因为不要去期待这种救世主，而是我们要从自己开始在给他们产生一些压力，产生一些力量娟如其实也是长期关心这个台湾的社会运动，其实公库从2007年
以来，国民党执政到民进党执政，再到国民党执政，再到民进党执政啊，我们常常也被贴了不同的标签，但是这都不重要了。重要的是，你作为一个从2007年、2008年就开始在去关注台湾社会运动的人，你怎么去看这几年的民进党的执政之后的一些发展跟变化呢？这数十年间呢，我们发现民进党其实在公关手法上其实蛮厉害的，很善用网络发文，然后或者是他们最近呢，我们会感受到，比如说黄春江家的案子，就会出动很多网军洗。污名化这个受破千户的一个状况，这网军有可能是他们主动的，也可能是被动，这个有很多不同的状况了。对，这很难控制。但是呢，我们会看到说，其实在这个之前8月25日的记者会，其实这些群众其实都有翻出这个蔡英文或是现在民进党的一些历史哦，比如说其实。很过去之前民进党曾经执政8年时也有很多一些争议的事情，那其中比如说拆迁热身啊，或者对待新移民的政策就非常的不好，所以呢对人权的保障推动也有不利的地方。其实蔡英文曾经在这个野草莓的运动当中签署了一个人权永久保固书，非常的讽刺哦，说以当时会以民进党身份承诺会这个不论是在野朝野呢，他会全力终止行政滥权以及国家暴力，就是其实现在来看就是非常的讽刺哦。那也就是那天民间团体呢就拿出了这一份这个人权永久保护书，甚至是盖上一张是来说蔡英文已经是永久失效了，把这个贴纸贴在鞋子上面，然后拿鞋子去砸向这个穿着警察制服的蔡英文，还有穿着警察制服的苏贞昌，来象征说民进党政府其实也是警察治国，国家暴力用的非常的顺手哦，跟这个过去的民进党国民党已经不相上下哦。那我们还看到说，像不管是苏贞昌或是黄伟哲呢，其实在大埔案的时候都有对这个相关的事件发文，说这个腐烂征收的问题呢，在以后民进党执政一定会来改善，或是呢黄伟哲曾经也跟很多民进党立委在立法院里面曾经联署要修改集会游行法，但是呢这些我们现在看起来呢都是一个还没有做到的事情，甚至呢却用得更加的顺手，所以也就是说刚刚提到民众对于这个民进党政府在这几十年间的这个状况呢感到非常的觉得他们很虚伪，所以是我们会持续的监督，民间团体会持续不断的大力的去抨击这个这些违反人权的一个政策。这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历程。其实我到这边，我觉得我上次看那个记者会，我觉得让我有一个很大的感受，就是那个记者会的虽然人数不是很多，但是团体很多，然后原本这个南铁的议题关注的这些团体其实有越来越少的趋向，因为他可能比较没有那么的这个在台北或者是这个社运内部可能有一些不同的意见，可是你会发现在这件事情上面突然间大家变多了，然后什么样的团体变多，学生团体变多了就是以前的学生团体不见得会去关注，可是现在有蛮多的学生团体是站在第一线，然后你也可以看到独派的团体也站出来的不管是这个年轻的或是年纪比较大资深一点的或者是一些常常被称之为左交的人也站出来了所以你会看到各式各样的团体都在那一场的记者会里面出现。我真的觉得这是一个民进党的警讯他不会是最后一根 稻草，但是他绝对会是一个有可能不去好好去调整，他可能是一个扭转的这样的一个力量那我想最后请教义翔的一个问题其实这件事情发生以后呢你们不只是在关注这件事情，你们也对一个机构非常非常的这种期待吗？还是希望他能够做点事情？这是说国家人权委员会你们在前两天也发了一篇文章，你文章里面提到他说但令人遗憾的是，国家人权委员会除了去年的持续关注之外，近期这波黄春香案所衍生的违反两公约之破迁强拆与警方执法过当，府一开完记者一周年的记者会，并宣誓要成为国家良心、落实人民依靠、使人权成为温暖力量的国家人权委员会，始终没有声音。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可以告诉我们这样的一个对人权委员会，他们是消失了吗？或者是这个人权委员会他应该要做些什么吗？其实我们不只是要求他是一个国家人权委员会，而是一个独立行使职权的一个符合所谓巴黎原则的一个国家人权委员会。那他的一个角色其实就是他必须是一个长在政府机关内部，但是是来进行促进跟保护人权的这样子一个非常特殊的一个机构。那他
它跟监察院不太一样，因为监察院它是在进行就是相关公务人员的违法失职的相关的调查权，可是国家人权委员会它是要就人权议题本身来进行相关的调查，然后要发声、嗯哦、那这次南铁案令我们非常困惑的就是说，当我们的这个采访的一个新闻记者他的采访权都受到限制，甚至被警察滥权的丢包，这么严重的一个警讯，但我们的国家委员会连这种非常明确的，就是几乎从直观上或从基本的一个人权价值就可以判断这是一个重大的一个人权侵害的事件，但我们的国家人权委员会到目前为止都还没有出发声，尤其我想主委是陈菊，然后里面的很多委员都是过去也曾经从民间社会对进到国家人权委员会的这些委员，我想这些侵害人权的事实，我想他们一定有一个判断基本的判断力，可以判断这个是应该要发生的。那为什么国家人权委员会现在还没有发生？我想现在他们面临一个很大的一个困境哦，就是说他们日前让这个赵永清成为副主委，而且他现在有一个任务，就是呢要去讨论国家人权委员会的职权行使法。那令我们非常担忧的就是说，现在赵永清所引导的这个讨论呢，是要让国家人权委员会独立行使职权的这个职权行使法呢，要完全的退让，然后要让国家人权委员会成为监察院里面的某一种特种委员会、哦、就是要弱化国家人权委员会行使职权的这样子的一个方向。那我想他们可能现在正在对自身的这个价值角色跟职权都内部都在挣扎当中，所以他们很有可能就没有好好的照顾到现在社会上非常令人关切的这些人权的问题。那但我希望他们赶快不仅要捍卫自己的独立行使职权的这个角色，同时他们也应该要如他们所说的扮演一个温暖的力量，来跟弱势的人民站在一起，以及去扮演国家的良心，去对任何国家政府机关的滥权违反人权的行为一定要好好的监督跟发声。嗯哼，我想这些人权委员会里面的委员应该会看新闻报道，会看脸书，会看到这些讯息，他们不会不知道这些讯息，但是当你知道这些讯息的时候，你该怎么办，你可以怎么办，至少有表个态，或者是你要至少要知道一件事情，不要让自己的可以行使独立权利的人权保障的这样一个权利被阉割，我觉得这是一个最基本必须要做到的事情。但是无论如何，今天非常谢谢两位来接受我们的访问了，这样的一个议题，我想所有的人都必须要关注，因为这样的一个违法滥权，这一种在土地征收不去，这些法律不去改变，集会游行法不去改变，那最后倒霉的，最后会受到影响的是整个社会，所有的人都可能因为这个不义的法律，这个不当的法律受到这些影响，或者是受到这个人权的侵害。谢谢两位的接受我们的访问，我们未来也会持续的关注人权的问题，也会关注南铁的这个财经案，谢谢，我们下次再会，拜拜，谢谢，拜拜。